你说什么？啊？我说我想喝水。 稍等一下，新鲜的温水对身体比较好。这,这怎么了？没什么，我渴了。哦，再再等一下。 你在看什么呀？名人传记。嗯，谁的？一位名人的。嗯。嗯，那你,你会看电影吗？我这问的是什么蠢问题啊！不看。电影有什么好看的？这个世界是丰富多彩的。 但是我们就只能体会其中的一种，就像杨德昌的台词里说的：“电影把人类的生命延长了三倍。”我觉得，电影就像是一种程序，让人在有限的生命里能够尝试到不同的滋味，就像脱离了轨道的一种冒险一样。读书也一样。嗯，可是电影更直接一点啊。 对我而言，触碰到的比看到的更直接。嗯，那你看小说的时候会哭吗？我看电影的时候就会哭。男人和女人的感情构造本来就不同，或者从具体事情具体分析来看，你爱哭应该是个个例。 是的，比如我现在就很想哭我。我问你啊，你到底有没有听广播啊？你的问题我回答了，那你,你呢？你问完我那样的问题之后，就一声不吭的就走了，你到底什么意思呀？电话也不接。 也不让小薇告诉我你去看过他。你说触碰到的比看到的更直接，是吧？好，你让我试试。你竟然不是空的。水凉了。 桑无爷要睡就去床上睡啊。